我这个人呢，我这个人有的时候不务正业，我就呢在这个布鲁日散步的时候啊，突然想到了我的小说啊，因为我之前一直想把那个一个对联加进去，金庸也用过这个对联，这个对联是民国时候的，叫琴瑟琵琶八大王八面威风，魑魅魍魉四小鬼各自肚肠。我觉得我应该写这么样一个情节，就是说一个人的手下正好是八个人，然后他在这个横匾上应该是两副对联，都是夸自己的，上联是八大王啊，琴瑟琵琶八大王八面威风，然后呢下联还有一个赞美他的，然后这个棺木和这个和那一行人呢打完他们之后呢，这几个人抱头鼠窜，最终还活下来四个，然后被抓了出来，然后这个萧凌就在墙上呢，哎，写了几个字，把那个下联给抹掉了，写上魑魅魍魉四小鬼无处躲藏。我觉得这样的话能蛮有意思一点啊，在这记录一下我这个跑偏的这个想法。